各位好，我是黄觉，今天要开我们最爱的魔国联邦的马奥，他是谁？利姆路，没有错，这一组就是展场展出来直逼一番赏的超级魔王产物，整个里面是以利姆姆跟暴风龙3只合体所产生出来的模型。那听说底部你可以额外自己再加 LED 灯，让它发光发热。本体有没有这么帅？我们就来看它的本体吧。各位，这只就是我们的利姆路，真的有够帅的。你看整体的表情，来，它史莱姆的时候，那这个底部啊，日本呢官方展出的时候，里面呢是有放什么？没有错 ，LED 地台灯。那黄觉的 LED 地台灯不见了，不然原本想要展示发光给大家看，那整个里面流水线做得非常好。来，我们的马偶利姆路，你看那个脸，虽然整体的体积小只了一点，但是他的脸非常的还原，也非常的还原出利姆那种成为魔王之后的骄傲。那整体呢，这边都是使用3重阴影渐层颜色。那里面这个翅膀最大亮点是使用卡梦，那这一组呢是 S10Q 里面最高级的一组。那整体的表现上真的是一个帅，你知道吗？真的是一个帅。它整体里面的表现就是一种流畅，一种霸气，让你觉得当时没有买一番赏也没有关系，因为这只就是被人家号称达到一番赏的工艺水准，真的就是这么厉害。那我们180度的旋转，顺便来说我对它的看法吧。各位，这只利姆路呢，黄觉给它总体评价9.8颗星，那没有到达完全满分，也不是说它没有满分，它是真的满分，那就是因为这个塑胶透明零件的话，它里面的插销组装物还是看得到，那没办法，因为毕竟是精品嘛。但是呢，它的整体做工的话，采用大多的3重阴影渐层颜色。那你说这一组是 ESQ 里面最高档的，也没有错。不过这整体的销魂霸气，包括头发渐层色，真的是难以抗拒诱惑的一种产物。那我觉得，与其要买一番赏的话，我觉得不如这一只更适合买，因为这次无论是零件配件，霸气度完全都是碾压一番赏的。那就除了有插销的部分，这一点没办法跟一番赏比之外，整体的表现上就是优于一番赏。那这一组呢，虽然说不贵，但是秒杀的程度其实还蛮可怕的。那大家对于它有兴趣的话，我一样会给大家网址。那我们一样下次见，拜拜。